好，我们来看一下复位信号。这个复位信号啊，它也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啊。我们之前呢已经讲过了，说电脑或者是电子产品都需要3个最基本的工作条件，那就是供电、时钟和复位，对吧？所以说呢，复位也是非常重要的。那么复位它具体的作用是干什么的呢？我们来详细的看一下啊。那么复位RST 是它的一个简写啊，也就是 reset 的简写啊 ，RST 大家要记住啊。这个复位呢，它这个信号的名称啊，一般都比较固定，所以说呢，大家一定要记住 RST reset 的简写啊。那么复位信号它的作用呢，是指清零啊，初始化。清呢是清除的意思，零呢就是归零的意思，对吧？清除归零，初始化重新开始的意思啊。清零初始化重新开始的意思啊。你看，这就是复位。所以说呢，复位其实并不难理解啊。那么我举个简单的例子啊，这个复位啊，它不光是电子产品需要啊，那么我说句实在话，咱们人类也是需要的。那么我打个比喻啊，说我早晨吃饭了，我中午呢也吃饭了，我晚上又吃饭了。大家都知道，我们吃的这个饭呢，到了哪里？是不是主要是一开始先到了胃里，对吧？我们吃饭的时候呢，如果把胃填饱了，是吧？我们就不感觉到饿了，对不对？因为呢，大家都知道，如果你的胃是吧，如果没有这个食物的话，它呢会把一个信息呢反馈给我们的大脑，就会让你感觉到很饿很难受，是不是？它有个反馈信号。可是这个胃，如果你要是用食物把它填满了，它就不会显示饿了，就这个意思。那么如果说我们第二天它还要吃饭呢，那你这个胃必须得把这个空间给我腾出来，对不对？我要是没有空间的话，我肯定第二天就吃不了饭了。所以说呢，我们的这个胃是吧，将食物会进行消化，然后呢，再向我们下一步的这个什么大肠啊之类的地方呢，是吧，去推送，这个胃呢就倒出来了。那么你想想，然后我们第二天呢，咱们才能够吃饭，胃就有地方了。那么你们想想，这个过程是不是相不相当于复位呢？是不是把这个胃啊给我们让出来？让我们第二天呢再重新吃饭，这不就相当于清零初始化的意思吗？重新开始的意思吗？对不对？然后呢，我们人最终呢是要去卫生间的，是吧？这个呢再说呢就不好了，我们要去卫生间干什么呢？去复位，对吧？我们经常呢跟学员呢开玩笑的说说呢我们去趟卫生间或者说我们要去复位一下，是吧？可能呢这个别人听了呢，是吧？没搞明白什么意思。那么学过这段知识的内容呢，大家都知道这是开玩笑，说我们要去复位一下，就是这个意思啊。咱们人也是需要复位的，这就叫清零初始化，重新开始，对吧？那咱们来看一下，在电子电路当中它是怎么复位的。咱们的电脑在开机的过程中会自动复位。那么大家都知道，电脑肯定会有一次开机，对吧？会有个开机过程。那么开机呢，我们只需要去摁一下开机按钮，我们就什么也不管了。那么它的复位呢，可以自动完成其实这个复位呢有2种情况简单一点来讲，有2种情况。一种呢就是原始状态。什么叫原始状态呢？就是开机，是吧？这台电脑放在这儿不动，我们去摁开机按钮，这次呢是一个原始状态的一个复位。还有呢，就是机器已经在正常工作了，正常工作的过程当中，它也有可能会产生复位。这是一共有这么2种情况2种状态。那么开机过程当中这个复位是自动完成的复位的过程呢，就是从低电平跳变为高电平的过程。尤其是指开机这个原始状态、原始过程呢，是一个低电平到高电平的这么一个跳变过程，就是复位过程那么一会儿呢，我再详细解释
那么电脑正常工作时候的复位，这就说电脑已经正常启动完了，对吧？电脑启动完毕以后呢，属于正常开始工作了。那么在电脑正常工作的过程当中，也有可能会产生一次复位。那这个复位是怎么？这个复位过程是什么样子呢？请看，电脑正常工作时候的复位过程呢，是从高电平向低电平跳变，再回到高电平，是吧？这个跟原始呢不太一样，多了一个环节，就是咱们要讲一下呢，是从高变成低，再变回高，而第一次原始开机的时候呢，它是直接从低跳到高就可以了，明白了吗？哎，这总共是就是这段话呢是解释了2种复位状态，或者叫复位过程。那么请看后面这句啊，低电平的瞬间，就是变成低电平的瞬间就是复位啊，变成低电平的那一瞬间，它其实就是在复位。那么跟我们第一句话呢就结合上了，清零初始化，重新开始。什么意思呢？其实呢很简单，咱们要是通过这个名词啊，或者用文字去解释呢，好像很复杂似的。实际上呢，我这个简单的一说，你就能听懂。就是说呢，这个电脑啊，在正常工作的时候，或者是工作完了以后，它都会在电路当中，或者是芯片当中，会残留一些电信号。这么讲是不是很简单？会残留一定的电信号，啊，会残留一定的电信号。然后呢，它在第2次在工作的时候呢，一定要把这种残留的电信号呢处理干净，啊，让它变得很干净，再重新处理新的信号。所以说呢，这种残留的电信号呢，它必须得把它处理掉。怎么处理掉呢？它只要接地，电信号嘛，它只要一接地，这个残存的电信号就对地放电放掉了，这就叫复位。这个过程呢，其实就叫复位。我还有一个比喻也很形象，咱们吃饭，吃完了饭之后，那个碗上面有很多的残渣，是吧？菜的残渣呀，饭的残渣呀。那么想问你，吃完了饭以后，你那个饭、那个碗、那个筷子，你难道就直接放起来，下次再接着拿来吃吗？接着盛饭吗？不可能吧，它很脏的呀，是吧？它有残存的一些剩饭剩菜的那个残渣，我们需要拿到水池子去把它洗得干干净净，然后再放在那儿。你把这个碗盘子洗得干干净净的这个过程就叫复位过程，让它重新变成新的干净的放在那里。下次你再吃饭的时候，哎，再拿这个碗呐，拿这个盘子呀，盛菜呀，盛饭啊，是不是就干净了？这不就是复位吗？是不是？怎么可能会对复位不明白？这是不可能的事情。你要说你对别的东西呢不明白，有情可原。要是说哪个学员啊对复位不懂，那是万万不可以的，不可原谅的。因为我们每天都在做的复位的事情，是不是？哎，就是这个意思嘛。你把那个碗洗干净了，这不就叫复位吗？对不对？你不洗干净，你能继续接着用吗？你要是接着用，那不叫复位，对不对？其实这就是复位。所以说呢，低电平的瞬间就是复位过程啊。因为呢，低电平的时候就相当于接地，一说低电平，你就认为是接地就可以了。然后呢，把残存的是吧，上一个处理信号所留下的残存的电信号对地放掉。让这个芯片呢变得干干净净，然后呢迎接下一次的信号处理，就相当于那个碗一样，哎。那么机器正常工作时啊，机器在正常工作的时候，它的复位呢是处于高电平状态，因为不需要复位嘛，人家正在工作呢，正在处理信号呢，你啪一复位，你不把人家正在处理的这个信号直接给对地放掉了吗？那不就等于信号中断了吗？那这电脑会要关机的，会要出事儿的，明白了吗？所以说呢，人家机器正常工作的时候呢，你不能去乱复位，复位不是瞎复位的。说人家这个人正在吃饭呢，你啪就给夺过来了，把那饭一扣啊，倒到垃圾桶里了，你歘把碗给刷了，人家还没吃完饭呢，你把人家碗给抢过来刷了。
是不是？那你说这能叫复位吗？这不出事儿了吗？对不对？所以说呢，人家正常在吃饭的时候，你不能去刷人的碗，对不对？哎，那么人的机器正常工作的时候呢，你不能把人的芯片啪对地接地了，是不是？人的那个下短路了，把这电信号直接对地放电，那不可能的事情，对不对？所以说呢，这个复位信号呢，就一直是处于高电平状态，因为它不能处于低电平嘛，啊，是吧？所以说复位信号呢很好理解啊。那么复位信号呢是在供电之后它才能产生，这个当然了，咱们不刚才说了吗？3大基本工作条件就是供电、时钟和复位，对不对？它必须有先有后，是吧？它必须有先有后。芯片在没有电的情况下，它什么都不知道，是吧？电路也不启动，什么复不复位啊，时不时钟啊，它根本就不清楚，对不对？它无法识别啊。说难听一点的话呢，它就相当于一个尸体一样，没有意义，没有了生命，对不对？只有芯片具备了供电以后，它才相当于获得了生命，就相当于这个芯片活了，它活了，它才能识别什么叫时钟信号啊，什么叫复位信号啊。否则它不能识别。所以说呢，你不管是时钟也好，你还是复位也好，你都在供电之后它才有效，是吧？供电没来之前，这些信号没有意义，就相当于无效嘛，就是这个意思。这句话呢，表达的就是这个意思啊。好，最后一句话呢，就是桥啊 ，PCH 这个桥啊，它才是产生复位信号的源头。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呢？大家不要误会啊。咱们笔记本电脑或者是台式机电脑，就是电脑吧，电脑当中啊，它有一个主复位信号，或者说呢是一个核心的平台复位信号，都是由桥内部的一个复位电路产生的，它才是真正的主复位信号，是吧？但是呢，你像 EC 芯片，它本来是管理开关机的嘛。这个桥没工作之前，它也会有个复位信号，但是呢，那个复位信号呢，是属于 EC 芯片自己的一个复位，别人用不了，懂吗？它不属于主复位，真正的主复位信号是由桥产生的，它产生的这个复位信号呢，是给所有的设备来提供复位信号，所以说呢，桥是产生复位信号的源头，这句话就是表达这个意思，是吧？好，这就是复位信号，是吧？相信大家应该都理解了啊。复位就是这个意思，清零初始化，重新开始的意思。